这个。哎，你有没有礼物啊？要送的？拿一送完，你可以回家了。拍照，拍好礼物。那个你已经送了3个礼拜，没有人要哦。不要。你看，我来看一下这是什么？哎，有人会玩这个吗？我看不太懂这是什么。啊，这是用一个橡皮筋，然后把这个弹去空中，然后它会这样这样，然后掉下来，感觉很无趣的东西。要吗？有人要吗？你们可以现在玩啊。哎，还是你先示范啊，不然大家不知道这怎么玩哎。哎，他完全不理我，还是来表演啊。竹篱上停留着情笛，玻璃瓶里插满小小森林，青春
来就是周杰伦的歌，叫做《听见下雨的声音》。他刚才拿了这个给我。